猫的家长一定不会感到陌生，在绝大部分的情况下，猫咪发出呼噜噜的声音绝对是一件好事儿。猫咪发出呼噜噜的情况啊，绝大部分是发生在这样的情况：它是真的开心，真的爽，在通过呼噜噜的方式呢，对你求噜噜。而同时啊，有一些智商很高的猫咪还会通过呼噜噜的方式来去训练你该什么时候摸它，以及该撸哪个地方。同时呢，呼噜噜除了代表猫咪开心以外呢，根据医学资料的研究，它还可以帮助猫咪愈合伤口。那除了表达开心和帮助愈合伤口呢，呼噜噜还可以有效地帮助猫咪减轻疼痛的感觉，平复它的呼吸，以及缓解它的心理压力。因此啊，你会在母猫生育的时候，以及有一些猫咪去了医院的时候呢，发现它会不由自主地产生呼噜噜的声音。最后我们来讲一讲猫咪为什么会呼噜噜的发声。猫咪发出呼噜声最后的作用啊，就是这样，有效的帮助它去捕猎。因为在野外的时候呢，猫咪是要长时间的隐藏自己，发出呼噜噜的声音可以让它的骨骼和肌肉保持相对比较好的状态，便于它去捕食。那么以上呢就是关于猫咪呼噜噜的相关问题，你还不赶快去撸撸它，享受一下它的声音按摩。